粉。等一下，我们就可以带着你的粑粑哦，去烤粑粑，好吃起来呢，非常的香哈。那我们的粑粑，因为我们也要去放在供桌上，我们这边也有一些平安的祈福小贴纸，如果有兴趣的朋友们，好看啊，好看，人不好看，衣服好看，人好看，整妹的嘛，对，整妹的然后有。都会为我们掐出一团这个小粑粑，然后呢，利用我们的这个芭蕉叶来芭蕉叶。好，这个芭蕉叶呢，就是我们这个忠贞新村的打包容器哦，我们没有塑胶袋。来，请5位帮我靠近我们的这个储臼，对，5位啊，5位一起啊。所以5位里面只有3位要处理，另外2位是拿手机而已，这样子。报了5位，结果真正10位呼过来哈，来，我们最后3组冲粑粑哈，最后有3组的一个机会哈，都已经报名了，来，好，我们刚刚跟我们这个工作人员报名冲粑粑的。过来一下。哎，瓦斯没了吗？哪里没有？还有，快好了。快好了。等一下呢，就要来抽我们这一座粑粑。那我还是要邀请大家来旁边看一下，来，因为你们这家看起来是不是也只有一个男人？是。哎呀，好，我告诉你，现在呢，女力当道，所以呢，女力。不要打跳了，还在吃东西，嘴巴还在塞食物啊。民族呢，我们的3个人打跳，一起跺起我们的脚步哦。那打歌呢是忠贞新村节庆哦不可或缺的一个活动哦。大家穿起这个民族服装哦，非常的绚丽多彩哦。大家一起来，今天来到我们忠贞新村参加我们的破食节啊，就是冲粑粑、烤粑粑哦，然后烤个粑粑、吃个粑粑好过年哦。然后写个祈福卡，敲响我们的铜鼓哦，把我们的心愿呢传达天际。我们现场也来了很多我们小小打歌队的伙伴们哦，如果有想要小朋友想要一起打跳的哈，都没有关系，可以走进去我们的圈子里面参与哦。不要了，够了。有没有打架？他要这样，你俩来不及，这样子来的，这样子这样，这样子，这个要这样，一个手而已，然后你要转，然后不是太甩了，来看镜头啊，要看镜头，砸到脚，不能看镜头，一下打到手啊！春天在皇帝。还可以。新的了，新的不？你也复制了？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好好的，可以了。哎呀！这没有了，还要用了。啊，全业你去哪了？哎，对，哎，对，小心，小心，小心。哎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哇！谢谢，这有技术门槛的。来接我吧。
雷就叫。哎，你到哪里去找到这个不简单哎？哎呦，厉害厉害！想到了就想办法找啊。你弄好一口叫副市长试一下，你不要扎到手啊！要正中央，不要扎到手。这个葱巴巴呢，我们是用这样子的一个接力的方式呈现哦，所以呢，一家子呢，葱巴巴，待会呢自己呢这样捏巴巴，然后已经出来了，我们的祈福巴巴。好，我们也欢迎大家可以来看一下，把它捏啊，我们是怎么样制作我们的巴巴。你把它捏啊。他们要怎么捏？我怎么知道？捏滚锅啊！这个火盆，大家边冲巴巴边烤巴巴，弹起我们的三弦，跺起我们的脚步哦。忠贞新村的新年呢，就从现在开始哦。是哦，从眷村时代到现在呢，这些特殊的文化模式呢，借由这些节庆得以保存跟传承呢。那我们的隶书局呢，过时节呢，希望可以找回以前我们村子时代的这个传统的家乡味，以及我们的上我们的供桌，祭拜我们的天、我们的地以及我们的祖先呢。所以呢，第一舅巴巴冲出来呢，我们叫做祈福巴巴，好，会由我们的隶书族的家族呢，哈，带领我们冲出第一舅我们的巴巴。这快变大了！我帮你们找，对呀。花生粉，等一下我们就可以带着你的巴巴哦去烤巴巴，好吃起来呢非常的香哈。那我们的巴巴，因为我们也要去放在供桌上，我们这边也有一些平安的祈福小贴纸，如果有兴趣的朋友们。好看，人不好看，衣服好看。人好看，人美的嘛，对，人美人才要看的好看。然后有都会为我们掐出一团这个小巴巴，然后呢，利用我们的这个芭蕉叶来芭蕉叶。好，这个芭蕉叶呢，就是我们这个忠贞新村的打包容器哦，我们没有塑胶袋。来，请5位帮我靠近我们的这个储臼，对，5位啊，5位一起啊。所以5位里面只有3位要处理，另外2位是拿手机而已，这样子。报了5位，结果真正10位户过来哈，来。我们最后3组冲巴巴哈，最后有3组的一个机会哈，都已经报名了，来。好，我们刚刚跟我们这个工作人员报名冲巴巴的。过来一下。没有拿这个给他。哎，瓦斯没了吗？哪里没有？还有。不好了。快好了。等一下呢，就要来冲我们这一舅巴巴。那我还是要邀请大家来旁边看一下，来，因为你们这家看起来是不是也只有一个男人？是。哎呀，好，我告诉你，现在呢，女力当道，所以呢，女力。
脚步哦。那打歌呢是中正新春节庆哦不可或缺的一个活动哦，大家穿起这个民族服装哦，非常的绚丽多彩哦，大家一起来，今天来到我们中正新春参加我们的破十节啊，就是冲爸爸、烤爸爸哦，然后烤个爸爸、吃个爸爸好过年哦，然后写个祈福卡，敲响我们的铜鼓哦，把我们的心愿呢传达天际。我们小小打歌队的伙伴们哦，如果有想要小朋友想要一起打票的哈，都没有关系，可以走进去我们的圈子里面参与哦。没有人够了。他要这样，看你俩来不及，这样子拿一下，这样子没有，这样子，这个要这样一个手而已，然后你要转，然后不太转了，来看镜头啊，要砸到脚，不能看镜头，一下子打到手啊！春节在皇帝。还可以。这个老师的不？没有出去了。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好好的，可以了。哎呀！这没有了吗？还要这个。对。对。小心，小心，小心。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哇！谢，这有技术门槛的。来接我吧。这个叫接。哎，你到哪里去找到这个不简单哎？哎呦，厉害厉害！想到了就想办法找啊。想，好。你弄好一口叫副市长试一下，你想扎到手啊？要正中央，不要扎到手。这个葱妈妈呢，我们是用这样子的一个接力的方式呈现的，所以呢，一家子呢，葱妈妈，待会呢自己的这样妈妈，然后已经出来了，我们的祈福妈妈。好，我们也欢迎大家可以来看一下，把脸啊，是怎么样制作我们的粑粑。你把它脸啊，他们要怎么捏，我怎么知道？没有捏红锅啊。这个火盆，大家边冲粑粑边烤粑粑，弹起我们的三弦，跺起我们的脚步哦。中正新春的新年呢，就从现在开始哦。是哦，从眷村时代到现在呢，这些特殊的文化模式呢，借由这些节庆得以保存跟传承呢。那我们的秘书局呢，破十节呢，希望可以找回以前我们春子时代的这个传统的家乡味，以及我们的上我们的供桌，祭拜我们的天、我们的地以及我们的祖先呢。所以呢，第一舅妈妈冲出来呢，我们叫做祈福粑粑，好，会由我们的秘书族的家族呢，哈，带领我们冲出第一舅我们的粑粑。
卤啊。对，这块变大了。我帮你们做这样这样。啊，